大家好，在视频内容如雨后春笋般涌现的时代， AI 文本转 AI 语音是必不可少的技能。但是你是否感到困惑，不知道如何开始？今天我们要为大家揭秘2款免费的、超级强大的文字转语音的 AI 神器。不要走开，我精心为你制作了这个教程，请赠予我你宝贵的3秒。点击下方点赞和评论，与我共同开启这次探险。第一部分 TTS-Wu， 借助最强大的微软语音，打造极致效果。步骤1，快速上手。TTS-Wu 是一款基于 Vue.js 的文字转语音的 AI 神器。只需打开 TTS-Wu 开源网址，点击安装运行链接，选择适合的下载方式。可以看到产品支持 Mac、Windows 版本，选择适合的电脑版本。一键解压和安装，运行即可。步骤2，极简配置。打开产品，你会惊喜地发现 TTS-Wu 已经为你对接了3种文字转语音服务，让你随心所欲地选择你喜欢的声音和效果。我们返回到网页说明，对3部分的接口优劣势有完整的介绍。第一种是微软演示页面的接口，虽然免费，但是稳定性不佳，可能会出现断断续续的情况。第二种是 Edge 浏览器的大声朗读接口，也是免费的，稳定性还行，但是有单词的长度限制，不适合长篇大论。第三种是微软 TTS 的正式接口，稳定性最佳，每月 50W 字符免费，只需要注册微软云账号就可以使用。在切换时也有提示说明。只有第3种需要配置，我演示一下最稳定这种的配置方式。复制区域，复制密钥粘贴过来，刷新配置就已经保存。体验一下效果吧，你会发现 TTS-Wu 的语音输出非常自然流畅，就像真人在说话一样。你好啊，今天天气怎么样？步骤3，极简操作。粘贴你心爱的文本，选择稳定的接口和语言，选择你中意的语音和配音风格，点击转换，享受 AI 为你带来的完美声音体验。步骤3，极简操作。粘贴你心爱的文本，选择稳定的接口和语言。步骤4，批量操作。点击批量菜单，选择多个需要转语音的文本，选择接口的服务和语言，选择中意的语言和配音风格，点击转换，就这么简单，一会儿就搞定了。我们试听一下效果。第3种是微软 TTS 的正式接口，不仅速度快，而且语音质量高，让你的视频内容更丰富多彩。第2部分 TTS Maker， 无需下载，随时随地，无论你身处何地，只要打开 TTS Maker 网页，支持多种语言，网页检查到默认语言是简体中文。2. 注意域名选择，此时弹出提示，默认域名国内访问需要梯子，CN 地区有专属的域名站点。3. 文本调整，粘贴你想要转换成语音的文本，可以在适当的地方插入停顿符号，让语音更自然，然后输入验证码。4. 高级设置，点击高级设置，高级设置主要设置音质、语速、音量、变声、段落停顿的设置，通常保持默认即可。5. 注意，正式使用时，关闭视听模式开关。6. 转换与下载，点击转换，几秒钟後，你就可以下載令人震撼的 AI 聲音。這2款工具，不僅僅是工具，更是為你打開的一個全新世界的大門。走進它，享受那前所未有的體驗。工具的鏈接已放在視頻下方，希望你能喜歡。